最后，就我们要讨论的重点叫基数啊。基数就叫做元素个数啊。所以如果有一个有限的集合，我们会把它的元素个数用这个符号表示，就加2个杠杠，啊，叫做它的元素个数。比如说1、2、3这个集合加2个杠杠就叫3啊。但是呢，我们真正关心的问题是无穷的集合可不可以去谈元素个数这个概念？有限的集合很容易谈啊，就是看它跟这个正整数的哪一个子集合有一个对应关系。那无穷集合怎么谈元素个数呢？一般不太好谈啊。但是你也可以问另外一个问题，换句话问，就是说2个集合怎么样算是有一样的元素个数啊？这是我们想要去谈的话题。那么以一个集合来说，如果 n 是一个正整数，那万一 S 刚好有 n 个元素，这句话的意思不就是可以说，我可以找得到一个从 S 到1到 n 这个集合的一对应嘛，一个对射，对不对？因为如果你有 n 个元素，我就把它们编号嘛，1号、2号、3号、4号，所以每个人就对到自己的编号，这样就是一个对射，对不对？把这个集合跟1到 n 对在一起，好，这样我就说，它的元素个数有 n 个啊。所以呢，你发现这样一来，好像在讲 S 跟这个集合的元素个数是一样的，那就是说中间要有对射的意思。好，所以我们就把这个东西当做我们新的定义。所以我们现在定义是说，好，我们引导我们提出下面这个定义：如果你有2个集合 S 跟 T， 我们说呢，它们有同样的基数，基数就是元素个数的一种讲法啊。意思是啊，定义就是在讲它的意思是什么？意思是你可以存在一个从 S 印到 T 的对射。或者换句话讲，你可以把 S 跟 T 的元素刚好一个配一个对在一起，这样就叫做它们2个有同样的基数，可以吗？好，那这种状况我们可能会写成这样，就说 S 的元素个数跟 T 的元素个数一样，但这句话本身是没有意思的，它的意思就是上面讲这个文字叙述，就是你要有一个对射，你要确定有一个对射，你才可以讲元素个数一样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暂时这2个只是符号啊，这是没有什么独立的意思的。换句话说，2个集合给了之后，有同样的基数，就是存在一个对射啊，从 S 到 T 的对射。好，这个是元素个数一样的概念。好，那么比如说啦，如果有一个集合叫 S， 我们说呢，这个集合它跟自然数、跟正整数基数一样的意思是什么？就是这个集合跟自然数之间有个对射嘛，对不对？换句话说，就是这个集合可以用自然数来编号。我可以把这个集合里面的每个元素编号，编1号、2号、3号、4号这样子，全部编完。这样的话就叫做它跟自然数有一个对射，对吧？因为对射就像是编号一样，每个 S 的元素送到一个自然数，要刚刚好把自然数全部送满。有，但是是5点半。啊，那可不可以麻烦你到5楼的办公室？上里面好了。不要激动啊！先讲不要激动，还有一下子，我们是上5点半。还有半个小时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说一个集合跟自然数可以有对射，就表示它的元素可以用自然数编号。全部的自然数都用上，而且每个元素的编号都不一样，这样就叫做对射。这个时候我们会说这个集合啊，叫做一个可数集啊，意思是说它是有限，或者是说它跟自然数中间有个对射啊，叫可数集的意思这样啊。简单说就是可以用数的啊，有限的就数完，或者是用自然数给编号。那马上就有个例子，比如说一个有限集合当然是可数集了，然后自然数本身是不是可数集？当然是嘛，你就用单位映射就可以编号，每个元素都送到自己。那整数呢？整数可不可以用自然数编号？可以，比如说，你就0、1、-1、2、-2、3、-3，就用这个方式可以把每个人编号，对吧？偶数也可以嘛，对不对？偶数就0、2、-2、4、4也可以。那有理数呢？可数怎么编号？好，所以你的想法大概是这样，你故意把有理数写成分子分母的样子。那你可以先把正有理数编号，负有理数就加个负号，也就跟刚才那种左跳右跳的方式。所以你只要确定正有理数可以编号，就搞定了。正有理数都可以有一个最简分数的表达 ，m 分之 n， 对不对？所以你就想象这个正有理数就是把
m 分之 n 想成是平面上第一象限里面整数坐标的点 m 跟 n 写成 x 跟 y 坐标，然后呢又不是全部的格子点，全部第一象限不是，因为比如说11跟22都对应到同一个数字嘛，1分之1跟2分之2是同一个数字，3分之3也是啊，所以呢你就把第一象限里面的格子里面那种从原点画过去的时候，中间没有别的格子点的那种格子点找出来。那种东西是在第一象限里面的格子点，它可不可以被编号呢？可以，你可以按照一个适当的顺序来编它。比如说，我不知道是看不看得到，是第一象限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从靠近原点的地方这种方式去编它，对不对？用这个斜对角线的方式去编它。好，那凡是遇到被你砍掉的，比如说22就被砍掉，就跳过。好，所以你利用这种方式可以用上所有的正整数，而且一个都不漏的把它们全部编完。好，所以正有理数可以被编号。那加上负的，就是用跳的，先把正的第一个，然后再跳它的符号，再看正的第二个，正有理数第二个，再跳它的符号。这个编号的方法并不是唯一的，但是只要它可以编号，我们就说它是一个可数集，可以吗？那当然下一个问题就是，当然这个坏我刚才解释完了。好，下一个问题是实数是不是可数集，对吧？好，这是你们要讨论的内容。好。那有一些练习啊，这个练习比较简单。请问大于0小于1这个区间跟实数有没有同样的基数？有人说有，好，那有就要说为什么有。那按照定义，有同样的基数是什么意思？要有一个对射，就是你要把0、1区间里面的点跟实数一个对一个，刚刚好的对完，不可以重复，而且不可以漏掉。好，你要想一下怎么做一个这种东西。我可以告诉你答案是有，那怎么做？好，下一个问题，给一个集合 S 以后，这个符号是什么呢？这个符号它是一个集合哦，它的元素是谁？它的元素就是从 S 送到0、1的映射全体，一个元素就是一个映射。请你说明这个集合跟 power set 有相同的基数。那这应该很容易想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可以建立一个它们之间的对射。你要给一个它里面的元素是什么意思？就是一个子集嘛，对不对 ？S 的子集，你要给一个子集，就相当于是要告诉我哪些元素是要的，哪些元素是不要的。所以你每挑一个元素要，你就把它送到1，不要就送到0。所以每个元素都会送到0跟1，对不对？得到一个从 S 送到0、1的映射。所以你挑一个子集就可以得到一个映射。反过来，一个从 S 到0、1的映射，可以用它来决定一个子集。怎么样决定？就是送到1的那些人，你就收集起来，就得到一个子集。所以这样一来，我就建立了一个从 power set 跟这个 S 送到0、1的映射全体之间的一个对射的关系。好，所以它们两个有相同的基数。这个练习我就主要帮你做完了啊，你自己回去想一想怎么做。那最后练习8先不讲啊，这个有兴趣回去自己看。那观察有限集的特性引导我们有一个定义。我们刚才说两个集合有同样的基数，意思是说有对射。我可以有一个定义是说，两个集合给你以后 ，S 还有 T。我们说呢 ，S 的基数不大于 T 的基数。刚才是说等于，但我们现在来定义什么叫不大于，就是小于等于的意思啊。意思是说我可以把 S 用一个单射送到 T 里面。单射还记得吗？单射是什么？1对1，就是说不同的元素要送到不同的元素，对吧？所以有点像是把 S 好好的塞到 T 里面，但是不重复。所以如果你可以塞得进去的话，我当然会有感觉，觉得那 S 的基数元素个数不会比 T 的大嘛，对不对？因为它可以好好的塞进去。有限集的情况是这样没有错。那无穷集的话，我们就要把它定义，我们就规定说什么样叫做什么情况叫做 S 的基数不大于 T 的基数呢？就是说有一个单射把 S 送进去，可以吗？这样可以接受吗？如果我有一个单射可以把 S 送进去，就叫做它的基数不大于它。那先来问大家一个问题，先不问。这个情况我们写成这样子，好，因为我想赶快进到讨论式这样啊。好，所以换句话说，给两个集合，什么时候它不大于它，基数不大于它，就是有一个单射，可以把 S 送进去。好，这时候我们可以开始来讲几个问题了。这几个问题呢，希望等一下大家可以想一想，然后互相讨论。在5点半之前，我们来说结果是什么啊？第一个问题，我们刚才已经知道正整数、整数还有有理数都有同样的基数，为什么？因为都可以跟正整数对射嘛，对不对？都可以编号。
那下一个问题说，实数跟有理数呢，可不可以？好，这下一个问题。那实数跟复数呢？实数跟复数到底之间可不可以有一个对应的关系呢？可不可以对在一起？一个对一个。好，再来，假设有两个集合 S 跟 T， 第一个问题，有没有可能一个集合的元素个数或基数跟它的幂集合跟 power set 一样大？就是你可不可以建立一个从集合到 power set 之间的对射？一定可以，还是一定不行，还是不一定可以？好，想一想，因为有一种可能是说，有的 S 你可能可以建立一个从 S 到 power set 之间的对射，有的 S 可能不行。也有一种可能是说，所有的 S 都不行，还有一种可能是所有的 S 都可以，对不对？都是有可能。那请问可能吗？好，有限集的时候是不可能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 S 是一个有限集合，比如说 S 如果有3个元素，请问你 power set 有几个元素？8个。如果它有 n 个，它有2的次方，那 n 跟2的次方是不会相等的，只要 n 是一个正整数。为什么不相等？可以证明，你可以用归纳法 ，whatever 都可以证明。好，所以有限集的时候，这个是不可能成立的。那我们的问题就是说，那无穷集的，因为无穷集很怪嘛，比如说正整数跟正偶数是一样多的，你可以对在一起，但是子集跟大集的可能是一样多的，但你还是没有办法说这个集合跟 power set 是不是有可能是一样多的呢？好，这是你们要探讨。第二个问题，我给你2个集合以后，他们2个集合是不是一定其中一个人可以用单色送到另外一个人里面？随便给2个集合，你要知道集合是很复杂的，集合不是都是像数字那样。我给你2个集合，是不是一定可以把 S 用单色送到 T 里面，或是把 T 用单色送到 S 里面？给你2个数字，我当然一定可以比大小。但我给你2个集合，我是不是一定会发生这2个状况其中之一？至少有一个会发生，是不是？好，最后假设发生了，假设我可以用单色把 S 塞到 T 里面，也可以用一个单色把 T 塞到 S 里面，塞回来。但这2个单色好像不见得有任何关系啊，随便你要怎么塞都可以，只要塞进去就好。假设都可以塞的话，那会不会可以有个对射，把它跟它完全对在一起？可以吗？这里提了几个问题，好，那这几个问题呢，大家可以思考一下。通常我都会喜欢问，有些人可能已经听过，我喜欢问说，你们先想一想这几个问题最难的是哪一个？最难的，最难当然就是今天没有办法告诉你答案的那一个。我可以告诉你答案，只是没有办法告诉你为什么。好，第二个 Q2， Q2是最难的 ，Q2是最难的。好 ，Q2呢，我可以告诉你答案是是，答案是是，但那个答案是是，你可以想象要怎么证明？答案是是，要等于告诉你说，我认给你2个集合，我一定可以证明，要么可以用一个单色把 S 送到 T 里面，要么就是反过来可以把 T 单色送到 S 里面，至少有人可以做到。好，是，要想要怎么做到啊？对不对？我给你也是抽象的2个集合。好，那这件事情的证明呢，需要用到一个东西叫选择公理。选择公理的等价形式，就用选择公理本身要做还挺累的，它要从选择公理去推出一个某很特殊的形式的定理，然后应用它可以做到这个结果。但如果你不用选择公理的话，2大概没有什么办法可以做到。好，所以这个2比较复杂，没有办法今天告诉你，我可以告诉你答案是是，一定2个集合，要么 T 可以放到 S 里面用单色，要么是 S 可以用单色放到 T 里面。但是为什么是对的呢？暂时讲不了。那哪一个最简单呢？其实都蛮简单的，剩下的3个其实都不会那么困难。但是你说你要马上把它想出来，可能也没那么简单。好，但是只要我讲给你听的话，你应该马上就可以听懂。所以现在还有大概20分钟的时间，让大家们讨论一下，助教们也可以帮帮忙。我不知道怎么帮忙会比较好，就不然我们吃晚餐就是午餐。午餐你还没吃午餐吗？你要不要先去吃便当？你可以在外面先拿个便当来吃。好，那大家就自由讨论，好不好？可以跟身边的同学互相讨论，也可以跟助教们讨论。
问题清楚吗？问题有没有不清楚的？如果觉得问题有问题，听不太清楚的，请跟我讲。好，在真的讨论答案之前，我们还先讲一点点的线索啊。比如说刚才问说这个有理数跟实数乘这个基数一不一样，也就是说实数可不可以编号？答案是不可以编号，所以你要先朝不可以编号的方式去想一下啊。那实数跟平面呢？比如说直线跟平面可不可以有一个对称？答案是可以。不过这件事情就比较费脑筋了，就你要想线怎么样跟平面对在一起，怎么有办法可以对在一起啊？那接下来呢，一个集合跟它的 power set 有没有可能基数一样？有没有可能对称？答案是一定不会有，一定不可以有。然后最后是，如果发生 s 的基数不大于 t 的基数 ，t 的基数也不大于 s 的基数，换句话说，各自有单设可以送到对方里面。结论是，你就真的可以造出一个对称，把它们两个全部对在一起，可以吗？所以答案先告诉大家，然后我告诉你们，你最有机会可以想得出来，是最后一个，试试看去想这件事情。好，我觉得啦，但以我个人，因为这所有都不是我自己想出来的，这都是我学过的。那以我学的经验，我觉得最后我至少自己想的一个方式来回答它，但其他三个都是历史上有名的答案，所以你可以先想想看最后一个。所以条件是这样，条件是有一个集合 S， 有一个单设，我们把它叫 F 好了，送到 T 里面。然后 T 呢有一个单设叫 G， 送回 S。问题是，请问可不可以造出一个对设叫 H， 把 S 送到 T？ 这个 H 可以跟 F 还有 G， 它不见得是有个简单的关系。一开始的 F 跟 G 本身也不见得有任何关系啊。我并没有说先经过 F 再送 G 会回到原本的元素，我并没有这样讲。我就告诉你 F 是单设 ，G 是单设。那在这两个单设之下，我怎么样用它们来想办法造一个对设，把它们的元素对在一起？想一下这件事情。我不知道先想一下 S 跟 T 都是有限的集合的时候，但是你要忘记元素个数这个概念，你只可以用映射的方式。我不知道这样有没有比较容易想啊？你可以试试看，但试试看先想最后一个问题。然后如果你这样你在对射回去的话，你就想这个从 S 对射到 T 那反应，然后如果你 T 的元素是 S， 它就是重，比如说因为重。然后呢 ，Q 零呢 ？Q 零是一个 Q 零是一个还蛮天才的想法，我等会介绍。然后 Q 一啊 ，Q 一的话，你可以说答案只有一句话就可以看出来，只是那句话。不知道是谁第一个想到的。啊？什么东西？你刚刚问题是月底他们的抛内的拉多的，但是这些找不到。找不到，然后射到你要真的找到一个对称的，对，入选就是你要一对一，还有就是你帮给他有一个对比，然后去一对一的时候，还有一个然后没有对对
那你要好啦，这样好不好？因为有好几个问题，那我们先剩5分钟。然后呢，我讲其中一小部分的答案，那剩下的地方呢，给大家自己回去讨论，或者去找答案。我们过2天再找时间公布这个谜题的解答。好，我先把投影机关掉，那我用黑板来做个讲解。这一定犯人小朋友。他中医刚都有教过。这抽象的，因为2分钟是开的，就讲这个句子，对不对？因为里面这两边对着，就一样多嘛。好像那个绝对。好。好，首先呢，我想要先来解释一下这个，刚才 Q 多少？看一下，Q1 好了 ，Q1 是问说 S 是一个集合，那有可能说它跟它的 power set 有一个对射吗？之间有对射吗？答案是不可能。好，那我们把它说成是一个定理好了。先等热钟打完。好，那这个定理是说，事实上啊，不要说对射，根本连满射都做不到。好，把它写的精确一点。假设呢 ，S 到这个 PS 啊，有个映射。我们令 F 是一个这样的映射，从 S 到 PS。那我们要说的是，这里面我一定可以人工的造一个元素，它不会被对到，可以吗？任何一个映射，我都可以造一个元素，不会被对到。怎么造呢？我造的元素是这样，它里面的元素是什么 ？PS 的元素是什么东西？S 的子集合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我要找一个元素不被对到，换句话说，我要找一个 S 的子集合不被这个映射给对到，所以我要写一个 S 的子集合。说怎么写呢？我说哪一个子集合呢？我收集所有 S 里面的元素，哪一些元素呢？就是那种元素经过 F 对过来以后，经过 F 对过去以后 ，S 不属于它，可以吗？那你说这个符号是什么意思？好 ，F of S 啊，你把 S 送过来以后是一个这里面的元素，对吧？所以它是大 S 的一个子集合。那我收集的是那种人，他对过来以后得到一个子集合 S 的子集合，它本身并不掉在那个子集合里面的那种人，我把它收集起来。这个集合啊，它就不会在影像里面，可以吗？就我特别写了一个家伙，它是这里的元素，可是它不会被对到。这是这个定理，这个定理叙述很简单，就这样。那叙述听得清楚了吗？听懂了吗？再重复一次啊 ，S 是一个集合，对吧 ？P of S 是什么？也是一个集合，它里面的元素就是这个集合的子集合。所以这里有一个映射，这个映射就是每个 S 的元素都会对到一个 S 的子集合，不同的元素可能会对到不同的子集合。但是无论如何有一个对法，那我宣称这里面有一个元素不会被对到，而且我可以告诉你，至少有一个元素，哪一个元素不会被对到，这个家伙不会被对到。那它里面的元素是什么？是它的某个子集合嘛？所以我要具体的造一个它的子集合在这里，不会被对到。我说就这个子集合，叙述清楚吗？那我要来证明。好，那我们要说这个子集合不会被对到，我们就来想想看，假如它会被对到，会发生什么事，好不好？好，我把这个子集合叫 A 好，可以吗？如果存在，或者说如果 A 啊可以写成 f of 某个 S 零，
假设它真的会被对到，我叫反证法。假如它被某个东西对到了，那么你就会遇到几种情况。让我想想看。好，那就问一个问题了：这个 S 零，它依据属不属于 f of S 零，只有两种可能。我想想看啊，依据它属不属于 A， 好，有两种可能，一个是它属于 A， 一个是它不属于 A。它只会有这两种可能，对吧？因为同一个 A 嘛，那你要么就属于它，要么就不属于它。如果它属于 A，A 是这个集合，那按照这个集合的定义，S 零就应该要怎么样？不属于 f of S 零，对不对？对吧 ？f of S 零就是 A， 它属于 A， 它又不属于 A， 不可能，对吧？好，第二种情况，它不属于 A。如果 S 零它不属于 A， 不属于这个集合，那它就不满足这个条件，对吧？它不满足这个条件，它就要属于它了，对吧？可这是 A， 所以它如果不属于 A， 它就要属于 A， 有矛盾。所以怎么样有矛盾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表示你一开始的假设这句话是错的，也就是说它不可以被任何的 S 零对到，可以吗？所以这个映射绝对不会是满射，好吗？好，所以换句话说，任何一个映射，只要是 S 送它的幂集合的映射，你就透过这个很奇怪的构造，你会发现这个元素并不会被对到。那我不知道这好像是康妥集合论的创始人他发现的一个证明，应该是他发现的证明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所以这件事情告诉我们什么？告诉我们说，任何一个集合到它自己的幂集合的映射，绝对不会是满射，那当然也不会是单射了。可不可以是对射呢？可不可以是单射呢？不是，不会，刚才说不会是对射，可不可以是单射？可以，怎么做？你就对一个一对一的集合，二对二的集合。这边它有元素怎么对进去会变单射？对嘛，就把每个元素自己加个括号嘛，对不对？这是一个单射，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是一个做法，就是集合到自己的幂集合，你有单射，但是不会有满射，所以不可能有对射。那从这件事情出发，可以导出一件很可怕的事，也不能说可怕，也算很开心的事情。刚才我们讲集合的时候呢，都是那种没有什么限制的。我们前面不是讲说集合是一个适当的群体嘛？但是康托尔在发明这个集合论的时候，他就弄着弄着，后面的就开始发现说，这个不加以限制是不行的。我们很容易会想要把满足某种条件的东西全部放在一个大括号里面，就说它是一个集合。那到底什么样的条件是我们可以允许接受的条件呢？从这件事情出发，立刻可以遇到一件事情：我如果把所有的集合放到一个大括号里面，我现在说，我考虑一个东西，这个群体里面的成员是所有的集合，所有的集合，请问它自己是不是一个集合？这就会遇到一个问题了答案是会产生矛盾，这个东西它不可以是一个集合，因为你可以证明。可以稍微证明，就发现，如果它是所有的集合构成的集合的话，假设它本身是一个集合，可以做这些所有的操作，你可以说明它会跟它的幂集合，它的元素个数会跟它的幂集合一样大，就基数会一样，你可以证明它们中间有个对射，可以证明这件事情。那当然，光从这个地方还差一点点，这件事情是个。那我说会导出一个矛盾嘛？矛盾就是会跟这件事情产生矛盾。你可以很容易证明，就是第一个，自己一定可以单射的双方幂集合里面，这个刚才大家都知道，可以写得出来。所以刚才那个所有集合的集合，它是可以塞到自己的幂集合里面。可是呢，幂集合又会在它里面，因为它是所有集合的集合，所以幂集合其实是它一个子集。因为幂集合里面的元素都是集合，所以幂集合的元素都是它的元素，可以吗？都是所有集合的集合的元素。所以它们两个就可以互相塞到对方里面，那就可以有个对射。可是你正知道不会发生这种事情，它跟自己的幂集合是不可以有对射的。所以所有集合的集合其实不是一个集合，你只能说是把所有集合拿起来构一个群体，但它不可以是集合。
很奇怪吧？所以这告诉你说，适当的群体，那个适当的，它虽然意思并不明确，但是你至少发现不加限制是会出问题的。好，那除了这个之外，还有别的各式各样奇奇怪怪的问题，使得集合论在发展的时候，它遇到了各式各样的阻碍，然后不断的去修改。那修改到后来，也不能说它有修改完成啊，因为呢，一直到了大概1930年的时候，在那之前最重要的这个突破是希尔伯特 Hilbert， 他讲说，好啦，我们要一次解决这些麻烦的问题，所以我们希望把东西形式化，所以要提出一个概念叫做形式主义，就把逻辑学啊，就是形式主义，这个数理逻辑形式主义。形式主义呢，里面主要的概念叫做形式系统。他的意思是说，我们不要管这些东西有没有本质，我们有一套语言系统，里面有一些符号跟物件，然后还有就是这些东西有一些规则啊。那我们从这些规则出发，我可以建构出其他很多的东西，但是我不管这些规则本身是什么，它们只是一个名称。至于你要把它套用在哪里，那是你家的事。你套上去，如果你本来有这些东西跟它的规则一致，我套去当然就可以得到好的结果。那如果不一致，我当然就不能乱套。它变成形式主义之后，他希望说，把它形式化以后，我可不可以把集合论这个系统形式化，变成可以证明它里面不会发生奇奇怪怪的现象，比如说不会发生矛盾啊，不会发生在这个系统里面可以推出一个命题是真的，又可以推出一个命题的反面也是真的，这就矛盾。然后他也希望呢，在这个系统里面，每一个命题跟它的反面的命题，其中一个一定可以被从最原始的条件推出来。比如说任何一个语句都可以判断它是真的或假的。那这两件事情，在后来1930年有一个逻辑学家叫哥德尔，他就证明都是不可能，就是做不到的。那这一般叫做哥德尔的不完备性定理，或是不完全性定理。其中的是告诉你说，只要你这个形式系统够丰富到你可以谈很多数学上的事情的时候，就会出 trouble， 就会发生那种语句，它跟它的反面都正不了。然后呢，他再顺便讲说，在原本集合论的设定之下，你是不能够单在这个集合论里面去证明出自己没有矛盾。所以到目前为止，集合论会不会有矛盾，不知道。但是我们数学家还是很开心的在使用它们啊。所以我们今天学的就是这么一套语言。那今天讲的这个 Q1的部分，那希望大家有兴趣回去想一下其他的问题。我们会在接下来几天里面找时间来跟大家分享一下他的答案啊。好，今天先到这边。然后我们有一位欧美人老师，他今天中午刚好没来，那我们现在请他跟大家讲几句简单的话，我去处理便当的事情啊。我没有什么特别要讲，因为你负责，尤其是上了一天的课。好，比较正式的欢迎你们来数学系。那数学比较抽象，所以比较难学一点啊。但是也因为这样子，所以学数学的乐趣很多啊，因为很多很特别的东西是别的地方学不到。那比较奇妙的是数学蛮有用的，所以非常欢迎你们来。我非常压抑有那么多人来，我本来以为大概只有一半人的，所以好，非常好。你们这届可能特别不太，应该是说不太一样，这样子。也可能是因为行政语的关系啊。据说你们已经很早就认识到，有很多人。好，没有别的事情，准备吃饭。还要特别鼓掌啊？没有啊，我非常确定一件事情，你们在大一不会碰到我，不用特别鼓掌。